现在打进了72分，而且台面上剩下4个红球。哇，这个大角度跑的球也薄进，母球轻轻的摸了一下3分。比较好处理的红球还有右边、左边的这个6分，左边的这个红球。不过现在刚刚那个角度并不适合来做那个红球。76。田鹏飞掌握住了一个可以拿高分的机会，现在领先到了69，领先的分数已经够了，所以这局又是田鹏飞拿下来了。更重要的是 84， 现在对于德禄来讲压力是相当大。85。92，看有没有办法一杆破百。这个7分打进就一杆100分，所以一杆100分呢，现场是一定会响起掌声的。这个不管是职业还是业余的比赛，一杆要打100分，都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所以。这个2分没有打进，不过呢这局已经赢了，现在田鹏飞呢已经是取得了3-1的领先。我们先接段广告，立刻回来。